与你探讨圣经的真理，共同献上生命的侍奉，将主的旨意活在生活之中，盼望民也摆上成为理所当然的活地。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欢迎你收听活祭的节目，跟我们一起来探讨有关信仰的问题啊。在过去的几次节目时间里头，我跟你讨论了两个敌对的国度，神的国度在地上以我们这些基督徒为代表，而另外就是撒旦的国度，它的组织是非常的严密的，充满了无形体的邪灵，这就是撒旦的国度。在上次节目时间里头，我进一步的讲到了两个重点。第一，神赐给我们属灵的兵器，应用在这场属灵的战争当中。第二，战争的场地是在人的理性上的，撒旦在人的理性上建立起坚固的围墙，或者说堡垒吧，阻碍着人去接受福音的真理。那我们的责任呢，就是使用神所赐给我们的属灵的兵器去攻破这些思想上的顽固的堡垒，把人带到基督的管理之下，而不是任由撒旦去摆布这些人。今天我准备跟你解释到一个最重要的事实，是我们能够确实的知道在这场属灵的战争里头，我们是必胜的。我们要先来看看哥罗西书的第二章13节到15节。在这几节的经文里面，保罗说道，因着耶稣在十字架上为我们代死，为我们所成就的事。那以下就是他说的一段话，圣经这么记载说，你们从前在过犯和未受割礼的肉体中死了，神赦免了你们一切过犯，便叫你们与基督一同活过来，又涂抹了在律例上所写攻击我们有碍于我们的字句，把它撤去，钉在十字架上，即将一切执政的掌权的掳来，明显给众人看，就仗着十字架夸胜。那我们必须要掌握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重大的事实，就是让我首先提醒你，撒旦是非常不愿意我们抓紧这个事实的。那因为这是攻击并且是击败他的一个秘诀，这个事实就是基督已经永远的打败了撒旦和他所有的邪恶的势力。那我再重复一次，如果你什么都忘记了的话，千万要记住这一点，基督已经永远的打败了撒旦和他所有的邪恶的权势。他借着在十字架上的死，借着他流出来的宝血，和借着他得胜的复活，成就了这个事实。要明白基督的得胜是怎么样成就的，那我们必须要了解到撒旦用作为攻击我们的基本武器了。这个武器就是罪疚感呐。那现在让我来给您念一段启示录的经文，这是启示录的17章第10节。圣经这么说，我听见天上有大声音说，我神的救恩、能力、国度并他基督的权柄现在都来到了，因为那在我们神面前昼夜控告我们弟兄的已经被摔下去了。谁是我们弟兄的控告者呢？我们知道那就是撒旦。在以往的节目时间里头，我也曾经跟着指出过，撒旦实在是可以来到神的面前的，而他主要的工作就是控告我们这些属基督的人呢。那为什么撒旦要控告我们呢？
他的目的在什么地方呢？简单的解释就是，他要让人啊产生有罪的那种感觉，也就是罪疚感。什么时候撒旦可以使我们有罪疚感呢？我们就不能够把它打败了。罪疚感是叫我们打败仗的主要的因素啊。公义是我们得胜的秘诀，整个事实的真相就在这个地方了。那现在让我们来看看神怎么样借着十字架解决了这个罪疚的问题。神已经为过去和将来的罪疚问题做了完全的一个解决。神怎么样处理过去的问题的呢？很简单，在哥洛西书的第二章十三节说道，神赦免了你们一切的过犯。你看呢，这是再清楚不过的，神赦免了你们一切过犯，借着耶稣为我们代死，带走了我们的罪过，付清了罪的一切的代价。所以神现在可以赦免我们一切的罪行，而同时没有抵触他的公义啊，因为基督的死已经满足了神的公义。第一件事我们必须要明白的就是，我们以往所犯的一切的罪，无论有多少啊，无论有多么严重，都是因着我们相信耶稣而得到了神的赦免，同时也为将来预备了供应。在哥罗西书的第二章十四节就讲到了，又涂抹了在律例上所写攻击我们有碍于我们的字句，把它撤去，钉在十字架上。你看呢，写在律例上的是什么东西呢？是摩西的律法。耶稣在十字架上取消了摩西的律法作为称义的条件。那我讲的不是废去了律法，而是取消了律法作为称义的条件。注意了啊，如果摩西的律法仍然是称义的条件的话，那每一次只要我们冒犯了律法其中最小的那么一丁点的话，我们还是在神的面前是有罪的。当律法取消了作为定罪的条件之后，那就不再作为一个称义的条件了，这样我们就可以毫无罪疚的生活，因为我们的称义是借着我们对神的信心。让我提出两段有关的经文。罗马书的第十章第四节，圣经这么说，律法的总结就是基督，使凡信他的都得着义。那这是一句很重要的宣言呢，律法的总结就是基督，使凡信他的都得着义。无论是犹太人或者是外邦人，天主教徒或者是基督徒，都没有分别。我们不用守律法才被称为义。跟着就是哥林多后书的第五章二十一节，圣经这么说，神使那无罪的，这无罪的指的就是耶稣了，替我们成为罪，好叫我们在他里面成为神的义。你看呢，这是一次神圣的替换呢，耶稣因着我们的罪成为了罪人，使得我们这些罪人可以因着他的义而被神白白的称义。一旦我们抓紧了我们已经借着耶稣的义称义的这个事实，那这样呢，撒旦就不能够再使我们有罪疚感了，他主要的武器就已经完全的消失了，无效了。耶稣在十字架上的死解除了撒旦的武装，也就是完全的把他击倒了。现在让我告诉你，基督的得胜是如何透过我们充分的显示出来的。我们已经读过了哥罗西书的第二章十五节，那里面呢，基督得胜的宣言，即将一切执政的、掌权的掳来。那这是撒旦整个邪恶的国度，明显给众人看，就仗着十字架夸胜。我提醒你注意了，夸胜是什么意思呢？夸胜并不是打胜仗，而是胜利之后的庆祝的典礼啊。
表明已经完全的得胜了。因此，耶稣借着十字架上的死亡，给全宇宙显明他已经胜过整个撒旦的国度。那不过，耶稣并不是为他自己得胜的，他并不需要，他是为我们去打仗的，是为我们打胜了这场仗。而神的旨意是要借着我们把这个得胜表现出来。那以下就是保罗在哥林多后书的第二章十四节的一段话，我是很喜欢这句圣经的，感谢神常率领我们在基督里夸胜，并借着我们在各处显扬那因认识基督而有的香气。那无怪乎保罗说了感谢神，如果你真正的抓紧了这句经文的话，你就不能不感谢神了。神总是让我们分享基督对撒旦国度的夸胜的。这里有两个短句，常一个字，常常经常的常，和各处，这个意思就指我们无论什么时候什么地方都可以实实在在的分享基督得胜撒旦的胜利。那跟着我们读一读马太福音的二十八章十八节到二十节吧。圣经这么说，耶稣近前来对他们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耶稣说，借着他在十字架上的死亡，他已经夺去了撒旦的权势了，并且神已经将天上地下的权柄都赐给他了。跟着他就说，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所以的含义是什么呢？耶稣的意思就是说，我已经赢取了权柄了，你出去运用这些权柄吧，借着完成我给你们的大使命，你们去向全世界表明我的得胜吧。那最后让我用三句简单的话来总结有关耶稣得胜的事实。首先，耶稣在旷野受试探，为自己打败了撒旦。第二，在十字架上耶稣为我们打败了撒旦，他自己并不需要这个胜利，他只是为我们打败敌人，除去了撒旦攻击我们的武器。第三，现在是我们的责任要去表明耶稣的胜利，这是我们的责任，要记住了。最后让我念一次哥林多后书第二章十四节作为今天的结束吧，感谢神常率领我们在基督里夸胜，并借着我们在各处显扬那因认识基督而有的香气。好，下次节目时间我们再见，愿神赐福给你。